为什么？全车的人都在哭，那整车的人，这些都是中国人民解放军。那中国人民解放军这群人哭，他们去哪里？他们去西藏。现在是这样的，这个画面在网上流出啊。第一个，请观众朋友细看，有的人手上是有口罩的，所以应该是最近的画面。然后呢，他们是在唱军歌，要去西藏啊，要去打仗。然后呢，调军，结果呢，他们在车上唱上，竟然大家都开始哭起来，哎，都穿红。都穿那个什么红色的那个背心，送行的，光荣出征的感觉啊！然后大家就开始哭鼻子，然后被网友大家嘲笑说：“哎，你不是要去上前线吗？你不是很厉害吗？怎么连上前线过程都哭了？”然后下面有很多那个小粉红在干嘛？帮他们护航说：“没有啦，这些人是退伍，所以感动的退伍。”觉得到底是退伍还是去西藏，我不知道。但重点来，中国可是如果你在西藏待过，你的脸不都应该被晒伤吗？这脸为什么每个都皮白肉嫩的嘞？就算是退伍也怪，大家每个脸你看都细皮嫩肉了吧？我们成功岭下的脸都是黑一圈，更何况是你如果真的有在受训，你看这些都细皮嫩肉啊。所以很多人就在下面特别说什么，其实中国很多人当兵，他可能是失业，然后找不到工作就去当兵，或者是家里有些背景去解放军那边镀个军，然后去做生意。结果呢，现在莫名其妙，因为习近平到处惹事的关系，全部都派到送战场，然后呢，就真的只能边哭一把鼻涕一把眼泪去前线去打仗了。那战争当然是残酷的，尤其是在西藏边境这种5000公尺以上的高地。今日这样能打仗吗？当然很难。所以说，今日印度有